相信在大部分家庭当中，孩子一旦生病了，这是最让爸爸妈妈、爷爷奶奶还有外公外婆伤脑筋的。咳嗽是人体呼吸道对各类刺激的一种保护性反射，同时也是儿童最常见的临床症状之一。关于儿童咳嗽的处理，不同的家长常常会有不同的认知。有人担心咳嗽会咳出肺炎，所以要尽快到医院去拍片子。也有人说，孩子一咳嗽就要赶快吃消炎药、止咳药，务必把疾病给提前拦住。那究竟这些认知可靠吗？2021年，中华医学会儿科学分会以及国家儿童健康与疾病临床医学研究中心等医学组织共同发布了《中国儿童咳嗽诊断与治疗临床实践指南》，为我们提供了很多相关问题的权威解答。大家好，我是认真科普的赵博士。作为一个父亲，我有时候也会在家处理孩子咳嗽的问题。在学习了这份医学指南之后，觉得很有必要给大家澄清一些经常容易进入的误区。节目开始前，麻烦您动动手，关注我，帮忙长按点赞，让更多朋友看到这些医学知识。如今，对于成年人而言，到医院看个病，拍 X 光片已经算不上啥了，做 CT 基本上快成了标配。不过，儿童与成年人不同，儿童身体里很多处于生长发育状态的组织器官对 X 射线更为敏感，因此给孩子做有辐射的检查，最好还是更加谨慎一些。那么，是不是只要孩子咳嗽了，就都需要拍片子来看看肺里面有没有咳出炎症呢？这个其实未必。如果我们按照孩子咳嗽持续的时间长短来进行一个分类的话，不超过2周的咳嗽叫做急性咳嗽，持续了2到4周的咳嗽叫做迁延性咳嗽，而持续时间达到4周以上的咳嗽则被叫做慢性咳嗽。按照医学指南的建议，胸部 X 线检查只作为慢性咳嗽患儿的初始评估方法。换句话说，对于咳嗽已经持续超过4周的儿童而言，确实最好要拍个片子看一下。但是对于咳嗽持续时间不超过4周，尤其是在2周以内的这些儿童，不一定非得拍片子。很多急性咳嗽其实是病毒感染所引发的，疾病过程本身具有自限性，依靠小朋友自身的免疫力就可以痊愈。而哪怕是发生了细菌感染，有时候通过血常规检查就可以发现白细胞升高的迹象，然后通过经验性的抗菌药物治疗，也可以很快缓解。所以拍片子并不是必须的，当然需不需要拍片子，这个有时候得由医生根据病情来进行判断。比方说，当医生怀疑小孩子的咳嗽可能是由异物卡在气道里而引发的，那就不仅是要拍片子，甚至有可能需要做 CT 检查了。在不少家长的印象当中，小孩子咳嗽是感冒的表现，所以引起咳嗽的不是细菌感染，就是病毒感染。但其实这样的认识过于片面了一些。比方说，在婴幼儿阶段，慢性咳嗽的一大常见原因其实是小朋友误把一些小的异物给吸入了支气管。还有就是在6岁以内的儿童当中，除了感染以外，第2大最常引起咳嗽的原因是哮喘。所以在医学指南当中，把引起儿童慢性咳嗽的常见病因给归纳为了3大类：咳嗽变异性哮喘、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以及感染后咳嗽。这就提醒各位家长们，小孩子长期咳嗽，除了病毒和细菌等感染因素以外，还必须警惕哮喘等其他可能性。也正因为如此，医学指南指出，对于6岁以上的慢性咳嗽患儿，应该常规进行肺通气功能检查，这会有助于判断除了感染因素以外，可能引起咳嗽的其他病因。有一些家长习惯于在孩子刚一出现咳嗽症状后，就立刻找药物给孩子服用，希望能够提前遏制住疾病的发展。其中被滥用比较严重的，无疑是抗生素类的抗菌药。但其实这样做有时候相反会有害无益。
对于病毒感染的患儿而言，早期使用抗生素并不能减轻咳嗽症状，也难以缩短疾病病程，相反，容易造成细菌耐药或药物不良反应。因此，医学指南明确指出，不建议对急性咳嗽的患儿常规使用抗生素。而除了抗生素以外，医学指南还分别指出，对于急性咳嗽的患儿而言，镇咳药、祛痰药以及抗组胺药也都不建议常规使用。这里所提到的镇咳药和祛痰药，主要指的是化学类的药物，比如镇咳用的右美沙芬、祛痰用的缩甲斯坦等。而日常很多家庭会使用的一些中成类的儿童止咳口服液等，在指南当中没有专门提及。不过这些药物大家还是可以根据医生或者药剂师的建议酌情使用的。那对于急性咳嗽的患儿，我们在家自己处理，还有没有其他的好办法呢？其实医学指南当中引用了一项研究，这项研究指出，蜂蜜对于降低咳嗽频率、缓解咳嗽症状并改善患儿睡眠是有所帮助的。虽然蜂蜜很甜，但相较于各类药物而言，它还是非常安全的。所以对于急性咳嗽的孩子们，大家不妨在家尝试使用蜂蜜来缓解咳嗽症状。除了吃药打针，雾化正在成为儿童呼吸道疾病治疗的一种趋势。雾化是以肺和呼吸道为靶器官的一种直接的局部给药方式。相较于吃药打针，雾化治疗的优势在于起效更快，呼吸道局部的药物浓度更高，但总的用药剂量却更小。不过，确实有一部分家长对雾化治疗存在抵触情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雾化当中常常需要添加糖皮质激素类的药物，比如布地奈德。大家会有一种担心，就是给小孩子使用激素会影响发育，甚至促进性早熟。但其实这种担心是多余的。以雾化形式吸入的糖皮质激素，每日的用量往往只有口服药物剂量的1/10到1/20，并且吸入肺内的糖皮质激素大约只有1%左右，最终会进入血液，因此基本上是不会对全身造成明显影响的。但由于糖皮质激素具有明显的抗炎和抗过敏作用，对各类病因所引起的儿童咳嗽都有比较好的控制效果。因此，医学指南指出，对于慢性非特异性咳嗽的患儿，推荐使用吸入式的糖皮质激素来进行治疗。好的，关于处理儿童咳嗽的这些常见误区，我们就结合最新的权威医学指南，给各位家长朋友们分享到这里。如果您觉得这些医学知识对您有所帮助、有所启发，请您关注我，帮忙点赞并且转发，谢谢。